王老师啊，当年呢，在北京修炼这个武术以前，这个当年呢，这个系列这个系列里头那个东西都有啊。最主要的呢还是三项，一个是拳，一个是剑，一个是刀。这三项呢，应该说是王老师这个是得意的手法啊。其实现在这些演练的就是无视太极刀。吉原先生啊，这十余年来啊，在日本啊，是由小到壮大，已经发展到了这个七个啊，这个教室，传授这个无式太极拳。到这个老师啊，这个大学一百周年，先到日本呢飞回来。这个走向了国外，这也是王老师一生当中所追求啊。现在咱们在这个加拿大。